今天我们来修一台机器，那这是一台苹果7P，从外观可以看到呢，这台手机呢，它的屏幕和壳子呢已经是换过了的。那这台机器它是什么问题呢？我们打一个112，可以看到它的免提呢是灰色的，打不开，也就是我们说的通话没有声音。那这个机器没有声音是哪里的问题呢？曹师傅呢也拍了很多期维修视频了，我也不知道你们究竟喜欢看什么样的。我看最近大家点赞都不多哈，但是呢也没有关系，毕竟大家喜欢什么样的这个东西都是慢慢来调试出来的嘛，对吧？我不可能说为了点赞我去把衣服脱了在大街上跳嘛，这样也不现实，对不对？再说了，我们修手机这个工作虽然说很苦逼，但我们也是一个正经的行业。说到修手机，希望大家以后的话不要再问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的话我是回答不上来的。你们老是问我这个手机能不能修好，能修好的话我就寄过来，如果修不好的话我就不要寄过来了，就不用寄过来了。说实话，修手机这个东西我也不知道机器能不能修好，我只能说接到了机器之后呢就尽力的去修，但是我也不敢保证100%能修好，这个没修过这个东西没修下来的话我也不清楚。其实站在不同的立场来说，我们的心情应该是一样的。我想把机器修好是因为我想挣点钱，你想把机器修好是因为你想省点钱，对吧？所以说很多事情包括这些心情啊之类的，你看这就不谋而合了，对吧？其实有的时候有很多很巧的事情啊，有的东西不用说我们心里都能领会的。就像我一位朋友给我说，他说他运气不好，回到小区的时候电梯突然坏了，所以说他只能从1楼爬到24楼，因为他家就坐在最顶层嘛。当他爬到第12层的时候，电梯突然好了，所以他就坐了进去。没想到呢，那电梯又给他拉到了1楼。打开电梯门的一瞬间，然后修理工就对他说，这个电梯坏了，正在维修，现在只能下不能上。他从来都没觉得这种事情会发生在自己的身上，他一直都认为这个应该是发生在别人身上，不可能这么巧就刚好在自己身上，对吧？所以说他也是非常懵逼的。那这个东西呢我也是能理解的，对吧？你说这种心情对于我们来说怎么能不理解呢？这个就好比我修机器嘛，你说我眼瞅着好不容易都修开机了，眼看都要收钱了，但是却发现这个机器它还有无法修复的故障，所以说你还是不能收费。虽然说这是两件不同的事情啊，但是你看这个纠结的心情是不是就一样的？还有一件非常尴尬的事情，曹师傅要拜托一下大家啊！我看大家老是忍不住问我现在年龄多大了，下次的话大家不要再问这个问题了好吗？因为我上次在上面一个网站上看过一个应该说成功人士的标准档位嘛，就是上面划分了哪个年龄应该多少钱这个档位。你就说按照我现在这个档位来说的话，最起码这个存款也得有好几百万嘛，对吧？就是不说好几百万，你最起码有100把万要有嘛，才算是正常的。但是我却发现我现在连好几万都没有，哎，我感觉我现在真的是拖大腿了。所以说大家以后不要再问我年龄了，大家再问我的话，我就只能说我现在才10几岁。而且我记得人家也说过，你一个修苹果的一年不挣个100-200万的话，就是最起码的嘛，你好意思说自己是修手机的吗？哎，我还真就好意思。为啥？因为我脸皮厚呀。现在大家看的这个芯片就是我们接下来要维修的方向，那么这个呢也算是7代和7P的通病了。那么是对于小摔过的机器呢，它是最容易出现这种问题的。所以说哎呦这个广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广告有时候非常烦啊。我不知道你们的电脑上会不会弹这些小广告啊，反正我是很讨厌这些小广告的。之前有粉丝朋友问我，就是曹师傅你修了这么多年的话累不累呢？这个怎么说呢，肯定还是比较累的，对吧？那为什么会感到累呢？其实心里还是比较枯燥的，觉得做这行吧，因为每天面对的我感觉都差不多啊。所以说一件事情反复的做了很多年之后呢，虽然说精益求精，但是呢说实话还是有点烦躁的，心里面有时候吧觉得安静不下来。所以这也可能就是我为什么现在找的这个门面非常的偏僻，因为这个地方的话没有人吵我，它非常的安静，而我修这些2修3修机器就恰好需要这样安静的环境。
好了，这个音频芯片呢，我们已经取下来了。接下来我们要用烙铁先把这上面的焊锡点全部给它处理一遍。像这个机器的话，可以看出来哈，就是它摔的不严重哈，只是轻微的摔了一下。所以说它这种时候呢，它一般只会一个小点出问题，它不会说太多的点出问题啊。看到这里，你们肯定又会说，曹师傅，这个不是简单的问题吗？对呀，这台机器是比较简单的呀，因为这是一个朋友拿过来的，他自己是不修手机的，所以说这种还好。那我平时遇到的这些机器基本上都是修得非常烂的，所以有时候吧，修得我自己真的是非常头痛。也正因为如此，所以说像现在这样的客户应该要用相供起来，这才是我们的忠实客户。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你明知道我是修手机的，但是你的手机出了问题，你却找别人给你修，然后别人给你修坏了的时候，你却又跑过来找我，问我怎么办。我能怎么办吗？我只能对你说，多喝点热水吧，免得寒了心。我相信这样的例子绝对不在少数。还有一个同行朋友给我说，他有一个朋友更加的奇葩，每次要买机器之前都会问他，然后呢，他就把这些配置啊、颜色啊以及价格呢查好之后就发给他的朋友了。但是他的朋友却老是喜欢找别人买，生怕他多赚了他1分钱。这就算了嘛，最恶心的是什么呢？买了之后还想让他帮他鉴定一下他买的是不是真货。我不知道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朋友，反正我身边有。主板上这个焊点已经处理平整了，前面我们有说过，它这个机器呢只是小小的摔了一下，并不严重，所以说它这里可以看到呢，它就只有一个点，边上呢感觉有点点断开的意思。那么我们这种情况就只需要拿焊锡，一点小小的焊锡，用风箱吹一下，把刮出来的区域和这个位置相连，那么就 OK 了。主板的焊盘处理好后，我们来处理这个芯片，在芯片上打上一点点的焊油，然后呢，把这些焊点全部用烙铁把它拖平整。接下来对这个芯片进行支吸，这个过程看着是非常解压的，也是非常轻松的。这种舒服的感觉完全不亚于5·1劳动节的到来。可能你们会说了，5·1节和我有什么关系呢？那肯定呢，跟你们肯定是一点关系都没有嘛。但是跟我有关系，因为我不是那种属于365天都在维修台上度过的人。我知道身体是革命的本钱。以前我也和你们想的一样，我觉得吧，只要在维修台上多待1天，那么就会多一份收入。其实这个东西怎么想呢？我看到过朋友圈不少的维修师傅啊，就是我们同行的，说实话，这个身体垮了，这真的是什么都没有了。所以我并不崇尚那种1年365天都在维修台上度过，我觉得少挣那一点也死不了人。但是身体真的是革命的本钱，我觉得本钱都没有的话，那你说这接下来的生活要怎么过呢？所以我还欠大家一个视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之前有跟大家说过，我抽空的时候会告诉大家为什么我叫成都一哥，并不是说一台手机修1天的哥哈，当然也有一台手机真的就修了1天的时候，这是实话。一台机器不止修1天的时候也有。在接下来有空的时候，我会尽快的做出视频。其实这个视频我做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哈，就是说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的心得吧。芯片安装好了，然后呢，我们用洗板水把芯片上的这些残留的焊油给它清洗干净。修手机好玩，是因为感觉可以挣到钱；修手机不好玩，是有时候经常一个手机修几天的时候都有，非常的麻烦。在外面不是本行的朋友看来，我们修手机好像非常好玩，是因为感觉就是说我们自己坐在那里就有人给你送手机来，你又不需要动什么嘴啊那些的，对吧？你就坐在那里给人家修好就好了，就相当于动动手就可以把钱挣到。其实有时候不是你们想象的这样的，你们看的这些东西都是表面的。修手机其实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还是有很大付出的。修手机你想一下，
现在的手机主板很小的，修这些东西的话，你是需要很高的这些技术，就相当于说，特别是修主板的哈，你的手工得要过关了，不然的话，你修出来的手机它就是有问题的。而且现在的手机，别人的我不知道哦，我修的这种是非常烧脑袋的，不是你们想象的那些东西，感觉好像非常挣钱，不是这样的。要是真的那么容易挣钱的话，我的头发还能白这么多啊！我感觉我要是再这样修下去的话，用不了多久就会变成一个糟老头了。以前回家的时候，总是莫名的心疼老爸的头发白了那么多，现在倒好，每次回家都是老爸心疼我，你这头发怎么又白这么多？手机开机后，我们来到拨号页面，拨打一个112，然后呢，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免提这个开关按钮啊，它是可以点开的。那么说明呢，这台手机的故障就这样修复 OK 了。好了，本期的视频呢，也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如果大家有什么需要咨询曹师傅的，可以直接给曹师傅留言。好的，感谢大家。